的一个阵容，不管是本土或者是外籍球员，都拉高许多。所以我们刚才前面也特别提到了，台啤可能在这场之后，他们未来会迎来，也是一样在联盟里面可以排名前3高的。出了洋将上的一个补强，是库萨斯篮下放进。在上一场海神对上猎鹰的比赛，库萨斯全场上场了31分钟。篮板球，白萨这场比赛个人所投进的第1个，感觉上就是蛮可惜的，有点来不及的味道。这2波守下来，也许还有机会。对，守1波不行，要守2波。又是邱子轩。好，剩下最后的40秒，比赛终了。不急不徐，哦，得分了，非常漂亮的，看起来就有点垫脚就可以灌篮的味道。对，禁区有大打小的一个机会哈。没错，非常漂亮的一个，是很等速这样。那在等速的当中，其实他还可以做一些变化。而且打法是比较符合团队的这样的精神。2位也是都可以策应哦，并不是说只有单打 mismatch 打掉之后就没有后面的东西。邱子轩假动作再带近一点，力道偏，帕斯再来个篮板。波汉人现在上来场上，我觉得波汉人的机动性也是蛮高的哦，就是在主攻臂展方面这边，目前看起来他是守优于攻了，可是大部分如果你需要他的分数，他也是会尽力的拿下。我们也看到邱子轩也进到场内，邱子轩外线出手不进，再尝试2分，有了圣诞节。老外的圣诞节大概就等同于我们台湾的农历年啊，农历过年，对，相当的重视哦。是。波汉呢，他也有着身材上的优势哦。面对罗振峰倒地之后，再给外线的阿雅。邱子轩在罚球线附近2分，再来一个，有人赶快跳出来。那邱子轩他是来自东山高中，大学则是高雄的一手哦。对，东山高中毕业之后，他有短暂的出去美国了。对，没错。然后回来之后选择了一所大学，也是在 UBA 这边，算是很头痛的人物啊。对，就是当年让超哥的球队也蛮难走。回到11分差，海神把吴一斌换上来，那 Brickman 也回到场上，换波汉能来跟他做 pick and roll， 这球吃了火锅，速度跟弹性也是相当好。比分现在来到了8分差哈，56比48。当然，在进攻端部分啊，台啤就必须要有更多的火力支援，不能只靠小安啊。这边于焕雅今天切入到禁区里面，差一点，但自己抢回篮板球再给出来，没有选择出手。Brickman， 这边再给一个地板球啊，就是想要看激情一点的画面啊。56比50。其实篮球比赛，我觉得还是要比较激情，因为比较开放式。对啊，小哈蛮激情的。小哈不错啊，小哈很激情啊！哇，又来了，又是大胜，就知道他为什么是超级王。哇，这边秀他。